能不能看清楚？我根本就没有推他。还敢顶嘴？你翅膀硬了是不是？我告诉你，我才是公司的总裁，你就是个小职员。我想给谁花钱，还轮不到你管。霍总，穆姐姐她一定也是不小心的，就是可惜了，你给我买的这条裙子了，可要10几万呢。不就一条裙子吗？明天再买个更贵的，替穆谦向你赔礼道歉。第一，我没有推他；第二，不是因为钻戒的事情一直在等你们，而是我一直加班到现在。加个班怎么了？你要是把你那些龌龊心思全都用在工作上，提高效率，也不至于天天会加班。加班还成我的错了。上个月公司又决策失误，亏损了几千万。我不一直熬夜加班做项目，那些合作方的货款怎么办？如果还不上，违约金就可以让我们破产。决策是我定的，你这么拐弯抹角，是在说我？你懂什么？我是为了和万景搭上关系，故意亏钱。决策失误很正常，我们一起承担就是了。我并没有责怪你的意思，只是以后花钱的时候，能不能我们2个商量着来？好啊，说来说去还是为了我花钱的问题。我不就用公司的钱给娇娇买了一个钻戒吗？那是我给娇娇这个工程的奖励。你别那么小心眼行不行？我小心眼？霍雨辰，你跟别人去开房给他买钻戒，你有没有想过？你记不记得？今天是我的生日。不就是个生日吗？这种小事你还做？你不就是想要个生日礼物？娇娇，你换下来那枚戒指呢？给你，又被你闹到了，满意了吧？穆谦，我都已经给你生日礼物了，你还发什么脾气？你疯了！芊芊，钻戒就是资本炒出来的骗局，售价3万，离柜后3000都不止，咱们可不舍得啊！霍雨辰，结婚之前我喜欢2、3万的钻戒，你说那是骗局。现在他想要了，你花8、90万你都舍得，还把他用过的20万送给我。有的带不就不错了吗？再说了，娇娇是我的秘书，要跟我参加活动，代表的是公司的理念，带点贵的东西怎么了？你一个小经理，公司有什么资格？你。姐，医生说你熬夜工作太多太累，又突然生气，差点猝死过去。我明天再去看你。你醒了？饿了吗？我给你买了饭。陆总，你怎么来了？霍雨辰呢？他没过来，是孙助理把你送到医院来的。我正好在附近办事情，所以过来看看你。既然你把汇通当成你的心血，就更得注意身体了。现在汇通全靠你撑着，你几天不去公司，汇通就得破产。知道了，以后会注意。你先吃饭吧。刚刚医生跟我说你的报告出来了，我去帮你拿。陆，怎么了？谢谢你们。跟我还客气什么？快休息吧。看在我的小孩上，应该是。穆谦，我带了东西来看你，你还愣着干什么？还不赶紧把东西接过去？来看我，还是来陪他呀？穆谦，你阴阳怪气什么？你是不是故意装病跟踪我跟娇娇？你要是有这个闲心，你不如赶快回家，整天以工作名义偷懒不做家务。你知道我妈对你意见有多大？还不如娇娇一个外人。你要是好好的伺候我，
我也不至于这么对我。是，刘娇娇几句甜言蜜语，你都高兴；我日夜伺候你们3年，你都不满意，真的累了。累？你不就生个病吗？又死不了，矫情什么？就是啊，木姐姐，不就是个小病吗？霍总啊，最不喜欢矫情了。我劝你啊，还是赶紧赶回公司好好加班吧。那你呢？你来看什么病？还是来检查你们的孩子？什么孩子？穆倩，你能不能别无理取闹？我和娇娇从来就没有什么孩子。霍先生，刘女士，你们在这儿。复查结果出来了，不期而为，您的孩子非常健康。谁让你来的？你不是说没有孩子吗？都3个月了。你看吧，我早就明白你小肚鸡肠，怕你知道孩子这个事情，你又哭又闹，所以之前我才没告诉你。现在我为了尊重你，让你知道，结果你还是这个样子。陆倩，我对你太失望了。那我应该怎么样？啊，一个妻子知道了自己丈夫出轨跟别人生孩子，你告诉我，我应该怎么样？出轨？陆倩，你能不能别说的那么恶心？我霍雨辰对婚姻忠诚，问心无愧。这个孩子只不过是一个试病，你从来没有过。是，霍雨辰，你确实没出轨。结婚3年，我的生日你从来不记得。你和刘娇娇在一起多少天，你倒是记得清楚。结婚3年，我在公司做牛做马，你看不见；刘娇娇做点什么，你倒是看在眼里。结婚3年，我每次说我想要个孩子，你都说你不喜欢小孩。现在你没有孩子了，3个月，才3个月，你就熬夜给你们的孩子挑奶彩、挑婴儿服。是，你确实没出轨。你翻我手机是吧？告诉你，我想干什么，你管不着。一定会让你这个人渣付出代价。你一个小经理能把我怎么样？不会说公司离了你就会倒闭吧？你配吗？你滚开！你没事吧？陆谦，你可以啊，你还找一个小白脸。这位血口本人，如今是公司的合作伙伴，关键的总裁。你个混蛋！目前为了你加班加到住院，你竟然给他戴绿帽子，还无限的出轨，你到底是不是人？关你屁事！你还真把自己当万景总裁？多少合作商排队都想见陆总，又见不到一面。你一个吃软饭的小白脸，还敢冒充他？你信不信老子让你在云省混不下去？好啊，我倒要看看你让我陆锦怎么混不下去。还有你陆锦，娇娇一个人无依无靠，我送她的孩子怎么了？你还故意找一个小白脸来气我？我给你1天时间，你回去好好调整心情。明天这个点之前，过来跟我道歉。霍总，你就不怕穆姐姐真生气了，真和你离婚，真从公司离职啊？离职？他一个整天混日子的小经理，对公司屁用没有？走了又怎么样？整天牛气哄哄，还真以为公司离了他不行？还离婚？他舍得离？这个人渣，他不知道你才是汇通的支柱吗？你只要拒绝这个项目，他明天立刻就完蛋。再说了，就算不提这些，你这些年对他付出的那些感情，他怎么敢啊？你说的没错，他明目张胆跟别人生孩子，对他而言，我可有可无，那我也不必在乎了。这个项目我不做了，我明天就去汇通离职，我要跟他离婚，我承受这苦男女付出代价。好，明天我也是。以前的穆谦
已经死了。霍总，这穆姐姐到现在都还没来，该不会真的因为这个孩子，我们惹她生气了吧？她有什么资格好生气？娇娇，你放心，等会儿我就训她一顿，再把她的经理职位扒下来，让给你做。到时候让穆谦在你身边当一个小职员怎么样？啊，这不太合适吧？穆姐姐她能同意吗？她算个屁，我才是总裁，公司我说了算。霍总，万锦集团的人已经提前到楼下了。这个项目关乎公司生死存亡，但万锦是因为穆经理才跟我们合作的，万一他不来，项目黄了，咱们就完蛋了。孙助理，请注意你的言辞。难道没了穆谦，这公司还办不成了？人家是冲着公司来的，不是穆谦。公司随便找一个人，都比他穆谦好。这个项目是公司的救命稻草，我不允许任何人掉链子。让穆谦滚过来见我。穆经理还没来公司，不就是个孩子吗？还跟我玩上罢工了？给他打电话，3分钟见不到他，我就让他彻底滚蛋。我到了。这是穆经理，我没看错吧？怎么这么美？穆经理原来这么天生丽质啊！以前怎么没发现呢？哎呦，对呀，太美了。穆经理，昨天不是很强势吗？现在不还是乖乖回来了？穆姐姐今天怎么换打扮了？穆姐姐，我劝你啊，还是多把心思放在工作上，少搞这些有的没的。是为了给我道歉才打扮的吧？跟娇娇比，差得远。等会儿你跟娇娇道个歉，跟她好好学学。霍总，我一定会好好教穆姐姐的。现在不是说这个的时候。穆谦，等会儿你跟我去接待万景的人，赶紧把项目书拿来给我审审。要是我不满意，要你好看。怎么聋了？穆谦，现在你还在跟我装腔作势，谁给你的胆子？信不信我让你在公司连经理都干不下去，不让你当保洁、打扫卫生？我这个呢，不是项目书，而是我的辞职书。签字吧。什么？辞职？不就是送了娇娇一个孩子吗？你还要辞职？不就是送了他一个孩子？你居然连这个都觉得没有什么？看来你无耻的程度已经超出我的想象了。我穆谦3年前真是瞎了眼，看上了你。从今以后，我们一刀两断。穆谦，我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把项目书拿出来给我，还有娇娇道歉，并自降职位到娇娇手下当一个小职员。我可以当做今天的事没有发生。项目书啊，你不配。我不会再给你机会了，项目没了，合作也没了，就算你求我，我都不会给你任何机会。你太搞笑了！你以为你是谁？不就一个项目书吗？我随便找个人都能写，而且写的肯定比你好。霍总，您知不知道这个项目就是因为穆经理才能合作的？穆经理一旦辞职放弃，我们公司就完了。你少在那危言耸听。既然穆姐姐想要走，那就放她走。霍总，等会儿万景的人上楼了，我就去把合同谈下来。娇娇，你做事比穆谦靠谱，我放心。看到了吗？离了你，公司的项目照样拿，而且
只会比你做的更好。我倒要看看你怎么拿到项目。公司接到万景的项目，只会一步一步的飞黄腾达，而你只会为你今天所做的一切而后悔。不好了，霍总，万景的人上楼了，他们听说穆经理辞职了，要立刻取消合作。什么？这怎么办呢？哎呀！万景的人怎么会为了穆谦取消合作啊？穆谦，是不是你搞的鬼？你昨天跟万景的人谈合作，是不是你从中作梗？签字呀，霍总，怎么样？不敢签？想辞职？你等会儿跟我去接待万景的人，否则你别想让我给你签字。是你？你不是那个小白脸吗？霍总，你什么意思？我们抱着诚意来谈合作，你却公然侮辱我们陆总。不是，他真的是陆总？看来霍总是不欢迎我们，要不咱们的合作就算了吧。哎，不，陆总，这误会，这都是误会啊！这昨天我要知道是您，我怎么可能说出那种话呢？是穆谦，都怪他隐藏您的身份。您放心，我饶不了。但是我怎么记得穆谦已经说了我的身份？是你一直强调我是那个小白脸，而且还让我在云省混不下去呢。都怪我有眼不识泰山，陆总，我错了。您可是万景的总裁，云省排行榜第1啊，怎么能看上穆谦这种黄脸婆？又怎么可能给他当小白脸呢？是吧？黄脸婆，你就是这么说你的结发妻子的吗？陆总，您可千万别被穆谦给骗了，她这个女人什么本事都没有。以前和万景合作的时候，都是我在背后指点，她才能把项目顺利推进。她一个女人，一个小经理，她能有什么本事？还不是全靠我。这个项目我这个总裁亲自处理，绝对没问题。没事，如果万景不合作，那我们陈氏来。没事，如果万景不合作，那我们陈氏来。哎呦，陈总，您怎么来了？您怎么不提前说一声，我好下去迎接您啊？陆总，您这么做是不是有点不太仗义啊？明知道我们陈氏一直想求汇通的穆经理合作，您还不声不响的过来截胡。只是正常的合作，没什么截胡一说。再说了，你们陈氏的大本营不是在松省吗？怎么会特地跑来我们云省呢？这就不劳烦陆总您费心了。穆经理，上次的合作项目实在是让我大开眼界，成功的帮陈氏打开了在云省的市场。没想到啊，在汇通这么一个小小的公司，竟然卧虎藏龙，有您这样的人才。陈总，您谬赞了，好久不见。这可不是谬赞，这是我本人对您的欣赏。这次还想请您代表汇通来接下我们的新项目。还来不及告诉您，我现在已经不是……哎，二位老总，会议室已经准备好了，要不我们里面谈？好啊，正好我想看一下汇通的项目计划。如果万景不合作的话，那我们陈氏合作。走吧。等会儿你跟我好好参会，等会议结束，我会给你签字让你离职，否则我让你一辈子拖死在公司。陆总您好，今天的项目介绍由我来主导。穆经理，今天你是嗓子不舒服吗？才让秘书来主持。陈总，我呢就是一个小经理，我还没有资格配秘书。至于让他介绍，这是公司的决策，我改变不了。霍总，我之前特意说过要请穆经理来讲解项目，现在怎么突然换人了？什么意思？是不想？怎么会呢，陆总？借用陈总刚刚的吉言，我们汇通啊，确实是卧虎藏龙。刘秘书比穆谦更优秀，所以我才让他给二位介绍项目。是啊，陆总，我之前还跟霍总一起去过万景谈项目呢。哦，有吗？来过，不过当时您在开会，就没见到。这个，陆总、陈总，这个项目我是总负责人，穆经理也不过是我的传声筒，我怕他不太了解，所以还是让我来讲解比较好。没错，刘娇娇是我的秘书，
被我带在身边，日日夜夜的辅导，在我身上学的东西也是最多的。陆总、陈总，我一定会为你们好好讲解的。穆经理，你觉得呢？陆总，不如先听一听，我也很想知道这位刘秘书能讲出什么来。陆总、陈总，请看您手中的文件，这里面呢是我们汇通的项目介绍，今天就由我来为你们讲解一下。这个里面呢，策划案我看了，很不错，但是我比较看重实战经验。我想请问这位刘秘书，你有没有主持过什么重大的项目？给我参考一下。这个，陈总，我一直以来都是霍总的秘书，一直以来都是为霍总。这个大体的策划案，穆经理昨天已经给我看过了。我今天来公司是了解项目细节的，请不要耽误彼此的时间。怎么，你没有准备吗？当然不是啦，陆总。刘娇娇她是项目总负责人，具体一些的细节和杂事全是穆谦来负责的。我看这样吧，还是让穆谦来做主讲吧。对，还是算了吧。刚才刘秘书不是说了吗？我就是个传声筒，这我懂得也不多呀。这万一传错了，岂不是耽误大家合作？你该不会是个冒牌货吧？刘秘书，你一直推三阻四的，你到底了不了解项目？刚刚说你是项目总负责人，我看是自吹自擂的吧？穆谦，你是不是早就知道我会让娇娇来主持会议，所以你故意泄露机密和项目策划，让娇娇难堪？不就是一个孩子吗？你就这么小肚鸡肠的报复他，故意破坏公司的合作？你都说了，我小肚鸡肠，我要是不做一点小肚鸡肠的事情，我对不起你。你作为公司的员工，你的责任心呢？你的集体荣誉感呢？霍总，我看他就是故意想搅黄合作。等我先把项目促成，咱们再以商业泄密罪起诉他。陆总、陈总，不是我不了解项目，而是我需要手中的这份文件来为你们讲解。都是穆经理工作效率太低了，一直也没整理出来。不过您放心，我手中的这个项目一定是没有问题的。陆总，我知道一家氛围很好的酒店餐厅，要不我晚上请您吃个饭，咱们单独讲解一下项目，顺便把合同给签了。陈总，您晚上也可以一起来啊，我们汇通可以同时负责2个项目的。至于穆姐姐你呢，虽然你已经递交了辞职书，但是我们霍总还没签字，你就走不了。今晚你就把项目方案给做出来，今晚我跟陆总签合同之前，务必要交给我。他签不签字呢都没有关系，反正30天后我会依法自动离职。这左右只不过是浪费点时间而已。这30天呢，我就选择旷工。有本事你们开除我！你为了这个家，为了这个公司，我做牛做马这么多年，我也是时候该放松一下了，过一下我自己的生活。那看来穆经理今天晚上是有时间了，能不能请你一起吃个晚饭？他可能没时间陪你吃饭，因为今晚我也会约他吃饭。陆总，您不是答应我？刘小姐，请自重。我什么时候答应过跟你吃饭了？穆谦，你果然是抱着破坏合作的心来的，故意泄露文件给娇娇使绊子。娇娇已经原谅你了，你还故意破坏她和陆总的饭局，你能不能别这么恩将仇报？我恩将仇报？慧晨，你拿着我的项目给他做功了，还让他原谅我，他配吗？什么你的项目？没有公司这个平台，你做个屁项目！我告诉你，娇娇是我未来孩子的母亲，
我命令你马上给他道歉，否则别怪我真的在你离婚协议上签字，让你玩砸了。慧晨，你的真面目终于露出来了。陆总，取消和汇通的合作。陈总，以我对汇通的了解呢，现在这里也没有能实现这个项目的人了。你继续合作下去呢，只能是血本无亏。我也建议你取消合作。穆倩，你放屁！你以为你是谁？两位总裁凭什么听你的？我告诉你，汇通的实力大着呢。我这个总裁，还有娇娇这个秘书，无论是谁做这个项目，都绰绰有余。穆姐姐，你怎么摆不清自己的位置呢？两位总裁和我们合作，看重的是我的能力以及公司的实力，而不是你。哦，是吗？那我了解的情况怎么不一样？你这个小经理的眼界怎么跟我这个总裁比？你以为公司离了你就不行了是吗？我告诉你，你不干，有的是人干。就是啊，穆姐姐，你要真有能力，就把汇通给封杀了呀，让我和霍总流落街头。你有那个本事吗？我一定会让你们这对狗男女付出代价。就凭你自不量力，有本事现在就把我们封杀，没有就给我闭嘴。好啊，那就如你们所愿，那就如你们所愿。穆副总，你觉得如何？穆副总，哎，陆总，你是不是叫错了呀？副总，是啊，陆总，穆谦在我们汇通不过是一个可有可无的小经理而已，怎么能当副总呢？多谢陆总，我答应你。等，您先别着急做决定，我是怕您万一再所托非人，到时候后悔都来不及。不如您再考虑一下我们陈氏。陈总，你远在隔壁省，也能帮我封杀汇通吗？帮你封杀汇通，你算个什么东西？陆总裁决你，叫你一声穆副总，你还真把自己当汇通的老总。而且陆总跟陈总怎么可能会为了你跟这么大的汇通作对啊？那就拭目以待。陆总，你可千万别相信穆谦这个贱人的话，他在我们公司啊，根本不是什么副总，而且什么本事都没有，可不能因为他影响了我们之间的合作。这个就不劳烦霍总费心了。陆总，陆总，陈总，又是欲擒故纵。穆谦，你不就是怕我甩了你，让你净身出户，故意找来陆总和陈总来配合你，还说出封杀我的话来吓唬你，就等着被我赶出家门吧。哎呀，霍总，您怎么能这么说穆经理呢？公司要是没有他，早就垮了。什么穆经理啊？公司的今天靠的都是我们霍总，看你是不想干了吧？穆谦，你这个贱人，给我等着！霍总，现在还不是发脾气的时候，我们现在去把陆总追回来，把合同签了，公司就有救了。走。哎，他们到门口了。怎么可能？两位总裁怎么可能降尊于贵，给他？二位请留步，咱们的项目在。陈总真是锲而不舍呀，为了穆经理都追到我办公室来了。我这不是害怕穆经理再一次上当受骗吧？穆经理，不就是个副总的职位吗？他万景能给你的，我陈氏只会更加丰厚；他万景能帮你做的事，我陈氏只会做得更好。恐怕不见得吧。陈氏的实力并不比万景强，而且你们的业务又不在云省，你怎么兑现你的承诺呢？所以万景才是穆经理最好的选择。你说陈氏不如万景，陆总，你这话说的有点太过于武断了吧？短短3年的时间里，我陈震已经把小小的陈氏发展成了苏省第1企业，超越万景只是时间的问题。而穆经理只有在我们陈氏才能大展宏图。多谢陈总抬爱，不过做人要言而有信，我已经答应陆总入职万景了，而且我的家在云省，暂时没有考虑去其他省发展的计划，我只能跟您说一声抱歉了。希望以后
有机会我们可以合作。穆经理，你再考虑考虑。陈总，穆经理已经同意入职万景了，我希望你能听得懂，我不希望叫保安上来把你请出去。你好，穆经理，我不会放弃的。如果有一天你觉得他万景不适合你，欢迎你随时来我们松省找我。大家恭喜穆谦穆副总正式加入万景。好了，大家都去忙吧。好。恭喜你，重获新生。穆谦，晚上有空吗？要不要一起吃个饭？还是不了，我刚进公司，得把工作抓起来。医生也都说过了，你现在的身体需要休养，不适合加班。还有工作的事情呢，你也不要太有压力。以你的能力，我相信只要顺其自然，就可以带领万景更上一层楼。多谢陆总，我一定不会让你失望的。不是让我失望。根据你刚刚签的入职协议的附加条款，你一旦入职以后，股权转让自动生效。所以你现在已经拥有万景30%的股权，持有量是跟我一样排名第1的大股东了。所以你现在应该做的是不让你自己失望。陆总，这个我知道你这么做是为了安我的心，可这太贵重了，而且现在万景的市值10几个亿，我不能收他。你的能力值这个价，我相信你加入以后，我们万景的市值会节节高升，翻倍、3倍、4倍、5倍，到时候我拥有的会远超于30%股权的回报。可是这个……还有，先别高兴得太早。我之前答应你的封杀汇通，我是不会做的。怎么，你不生气吗？不说我背信弃义？陆总，我相信你的为人，以你的做事方式呢，不会是背信弃义之人。穆谦，虽说公司是咱们俩一起建立的，但是股份还是放在我身上比较好。等以后公司上市了，我们公司的话语权也会更重一些。可是什么？你这么想要股份，难道以后你还想跟我分家？当然不是，我们以后可是要在一起一辈子的，股份都给你，都给你。有的人相处好几年，千般的防备，而有的人相处几次就能托付真心。也不是所有人都可以让我托付真心的。穆谦，我其实……陆总，我暂时不想聊这个。是啊，刚刚离婚，我理解你的心情。不过，我的确不会帮你封杀汇通。有仇还得自己报，那样才痛快。穆谦，您上任万景副总的第一项任务就是接手之前跟汇通合作的项目。你有？陆总，请放心，我一定会把这个项目办得漂漂亮亮的。哦，对了，你的离婚案进度怎么样了？需不需要集团的法务部介入帮助啊？我刚进公司，就让法务部给我私人打官司，这样影响不好。而且我也不想我离婚的事情在公司闹得人尽皆知。既然这样，这个是孙桥律师的名片，他是云省第1律所金桥律师事务所的经营骨干，离婚案胜率排名云省第1。你有什么事情可以找他帮忙。好。都停一下！我宣布，从今往后，刘娇娇就是我们公司新的市场部经理。各位，从前公司市场部被穆谦那个无能的人所拖累，一直也没有什么能拿得出手的业绩。但从今天开始不会了，我将亲自带领你们拿下万景集团的大项目。
都愣着干什么呢？鼓掌啊！娇娇啊，以前给我当秘书是遮掩了你的才华，等你掌管了市场部，一定比穆谦做得好。到时候我也可以顺理成章地升你为副总。我就知道霍总对人家最好的就是穆姐姐那边。不用提他，他就是一个小经理罢了。就算做出点成绩，那也是在我指导下的结果。他破坏的这些投资，我霍雨辰会亲自去万景找回来。霍总一出手啊，那一定是万无一失的。就是穆姐姐知道以后啊，那是要后悔死了吧？穆谦，一个笑话而已。他一个黄脸婆，离了我还能干什么？会有公司愿意收留他这种自以为是的人。等他回来求我，我要让他净身出户。喂，霍雨辰先生是吗？我受穆谦女士的委托处理你们的离婚，请问你对协议有异议吗？如果没有，我们就正式走流程，以后你和穆女士的夫妻关系就正式结束。想让我同意穆谦带回来的离婚协议，做梦！他穆谦凭什么分走我一半财产？想离婚，只有一个办法，那就是让他净身出户。那就没办法了，我们只能按照穆女士的意思，依法提起离婚诉讼。请霍先生注意查收法院传票，还有穆女士让我们转告您，希望您不要后悔。后悔？他以为他是……喂，霍总，怎么了？生这么大气啊？是不是穆姐姐她又惹你不高兴了呀？这个穆谦真是穷疯了，还有脸来分我的财产。霍总，穆姐姐她一定是走投无路了，穷的没钱吃饭了，所以才着急来分你的财产的。他要是老老实实的来求我，我还不介意赏他一点东西。不过他现在跟我玩这一套，我倒要看看他一分钱没有，他能请什么样的律师，怎么赢这场离婚官司。霍总、刘经理，不好了，有2家合作商突然来电话，说穆经理离职后，我们的项目有问题，让赔3000万违约金。什么？不好了，霍总，昌盛的周经理说我们的项目停滞，已经违约了，让我们赔钱。霍总，复原的秦总说我们挪用的项目资金违法了，说要起诉我们公司，这可怎么办呀？好，霍总。够了！你们一个个遇到问题就来找我，你们是干什么吃的？项目有问题，为什么不提前把他们留住，把他们拖住会不会？我们沟通了，可是都是借口。我看你们都是受穆谦指使来给霍总找麻烦的吧？想让霍总找他回来当项目经理，告诉他别做梦。我们没有呀，霍总，项目商觉得我们级别太低，做不了主，让真正有分量的人和他们沟通，所以我们才来找您和刘经理的。这么多项目，我和娇娇怎么忙得过来？以前这种项目是谁在负责？你现在把他叫过来，继续让他负责。可是他离职了。谁？把他给我找回来。实在不行，就给他加薪。是穆经理，您不知道吗？什么？穆谦？什么？穆谦？狐狸尾巴露出来了吧？我就说你们是和穆谦串通好的，来搞垮项目，搞霍总，想让霍总请他回来当项目经理，怎么样？被我说中了。怎么可能？穆经理可是号称云省第1的市场经理，有多少公司都挖过他呢？哎，他肯定不愿意回来了。高薪？挖谁啊？穆谦啊？你该不是在逗我笑的吧？这个公司谁不知道他穆谦是靠霍总才一步一步走到现在的？没了霍总，他算什么呀？还有你们啊，现在抓紧去把那些合作商给我稳固好了，要不然你们一个个都给我滚蛋！霍总，我去办。现在娇娇才是市场部的经理，要是她说你们不好好工作，你们就都别干。哟，霍总在啥地方呢？我来问问我们公司的货什么时候供上啊？还有我们的项目进度都停了好几天了，
再不推进，你们赔得起违约金吗？还有我们的项目资金，你们一声不响就挪出去了。我听说你还给你的小情人买了钻戒啊！哈哈，我警告你，后续项目如果出现任何问题，你们就等着坐牢吧。这应该不会吧？秦总，不好意思啊，我以汇通集团项目经理的名义起誓，我做担保，这个项目一定不会出现问题的。咱们也不至于走到打官司那一步吧？你担保？你算个什么东西啊？你也配？可是之前为什么没有问题？之前我们也挪过几次项目基金，但是后来我们都顺利的完成了这个项目。秦总，你放心，我们汇通啊有这个实力。以前是因为穆经理帮你们周转，给你们擦屁股，当然没问题了。现在穆经理离职了，你们有这个本事吗？我们今天来就是警告你们，赶紧让项目恢复正轨，否则下回来的就是我们的律师函。哼！秦总，霍总，滚出去！霍总，这些人肯定是和穆谦勾结好了。咱们现在的当务之急是挽回万景的项目，用万景的资金来填补咱们现在资金的空缺，要不然我们就该坐牢了。没错，过了这次，穆谦，看我怎么收拾你！霍总，我听说万景新来了一位副总裁，在集团内部举足轻重，而且短短几天就解决了几个千万级的项目。咱们要是能得到那位副总的赏识，刚刚那些小人又算什么？穆谦又算什么？好，我们现在就去拜访他。你好，请问你找谁？你好，我是汇通的霍雨辰。之前你们陆总来我们公司谈了一些合作，有些疑问，他让我来找你们的副总。请问你们的副总在哪家办公室？您稍等。我们陆总前几天确实有去汇通的出行记录，您去1305吧，那里是我们穆副总的办公室。好，谢谢。万景的新任副总姓穆，怎么和穆谦一个姓啊？你想什么呢？穆谦不过就是一个离不开我的废物，他怎么可能当上万景的副总？再说了，他们俩根本就不是一个世界的人。也对，应该是巧合。请进。穆总你好。穆谦，你怎么会在这儿？你入职了万景？你们公司负责汇通项目的新任副总呢？啊，原来是为了这件事情来的。不过，我也没有必要告诉你们。穆谦，你不就是被我开除了，怀恨在心，故意给我使绊子？可你也不想想，就算你侥幸进入了万兴，你也只不过是一个普通的小职员，误了我和你们副总的大生意，你担待得起吗？穆姐姐，你在万景是什么职位呀？文员、助理？该不会是保洁吧？哎呀，我知道你对我怀上霍总的孩子一直以来怀恨在心，实在不行的话，我可以给你道歉。你能不能别找我们霍总麻烦了呀？给他道歉，他配吗？穆谦，你不仅暗中破坏我们汇通和客户之间的关系，还坐在了副总的位置上，拒绝他的大客户。你就不怕我把这个事情告诉你们陆总，还有你们的副总，让他们开除你这个害群之马？随便你嘛。不过在此之前呢，先让我把你们赶出去。保安部门，1305进来2个无关人员，
给我轰出去！你敢把你们副总叫出来？不用叫了，我就是万景的副总。这个项目呢，你们死心吧。我不会。什么？你？哼，穆谦，吹牛你也应该有限度。结婚3年，我还不知道你那点三脚猫的功夫。要不是我照顾，你在汇通根本无法立足。而万景的新副总却是人中龙凤，雄才大略，你拿什么和他们比？就是啊，穆姐姐走了之后，我接手了汇通市场部经理的职位。同事们都说你能力差，你连一个汇通的市场部都管理不了，更别说这么大个万景。随便你怎么想。慧琛，只要你记住我们的离婚案就行。穆总，以后不许这种不三不四的人混进来。实在抱歉，我们保证不会再有下一次。把他们赶出去。是，押走。不是，放开我！我是你们副总请来的贵客，放开我！放开我！赶紧走！穆谦，你找死！这个穆谦也太过分了吧！你不就送了人家一个孩子吗？至于这么小心眼吗？连到了万景都还在针对你啊！这个贱人，以为把我赶出去就平安无事了，但他还不知道我有万景陆总的联系方式。我这就给陆总打电话，揭穿他的真面目，让陆总开除他。喂，你好，霍先生，我是金桥律师所的律师，受穆女士的委托处理你们的离婚案。法院已将传票送到你的住处，我们已在司法警察的陪同下来到你的住处，依法带走穆女士提供的证据。还想来我家找证据？做梦！我不同意。我们只是履行告知义务，您同不同意不重要。你敢？我告诉你，你什么王八蛋！金桥律师所，那不是云省最有名的大律师所吗？他穆谦哪来的这么多钱，找这么贵的律所？哪来的钱？他一个刚入职的小员工，哪有那么多钱？说不定他是违法挪用公司的钱。等官司赢了，再把钱拿回去平账。这个穆姐姐胆子也太大了吧！要是我们举报了她，那她不就完了吗？现在举报他也晚了，钱已经进了金桥律师事务所的账户，他们肯定会把这个官司打完。但我要的是让穆谦不仅输了官司，还身败名裂，让万景起诉他，判刑。金桥是云省的第一大律所，你说的人真的能打赢离婚官司吗？他们是第一没错，可也要看跟谁比。在民间的律师事务所里，金桥足以称雄，但是在企业之间，万景的法务部无往不胜。我要找的这个人，正是万景法务部里的经理。目前他费尽心思想赢，这一次我要让他输得一无所有。周律师，霍总，请坐，请坐。坐，霍总。你好，周律师，我是汇通的霍玉琛。我们之前在一次商业活动上面见过面。你好，霍总。我有一桩官司想拜托周律师，事成之后绝对能让你获得你们公司陆总和新来副总的赏识。穆副总，你有我们新来副总的渠道，那可是位两面烟王。如果能获得他的支持，那我担任法务部副部长的几率就更大了。周律师，你放心，我有一个你们公司蛀虫的信息。这个人他劣迹斑斑，他不仅骗过你们陆总，甚至还冒充你们副总之名，欺上瞒下，破坏合作，甚至挪用公款。事成之后，会协助你一起揭发他。你为你们公司揪出了这么大一个祸害，何愁不能获得你们老总的赏识？居然还有这么大胆的人！可是我们公司禁止接私活。周律师，我有100%的把握。怎么样，周律师？这泼天的富贵都送到面前了，怎么不敢接？这有什么不敢的？资料给我。
原来是金桥的案子啊，怪不得能找到我。怎么，周律师没信心？案件清晰，证据明确，金桥不是我的对手。穆谦，你前妻叫穆谦，这倒是和我们公司新来的穆副总是同姓。我们副总叫什么来着？哎，巧合而已。天下姓穆的人多的是，你们副总才是真正的人杰。那个穆谦，他就是个废物。以前在公司全靠我的照顾，他才能在公司立足。那是，我们穆副总可牛了，肯定不是你那没本事的前妻能比的。这个贱人，现在都离婚了，还妄想分我的财产，做梦！周律师，我要让你把他判得越惨越好，最好让他欠我一大笔债。这种婚姻里的蛀虫确实不要脸。霍总，这个忙我帮定了。那就祝我们合作愉快。陆总，一点小事而已，没有必要特意放下公司的事情过来陪我。你的离婚案当然不是小事，不过你打这个婚姻官司的意义就不大了。汇通在惠宇辰手中已经千疮百孔，就算你赢了，迎来的也是一些债务，反而要赔钱。惠宇辰的财产可不止汇通公司，我们刚结婚那2年，他就用我在公司的收益买了不少基金，而且都挂在他的名下。就算公司破产了，他也能够锦衣玉食。那可是我辛辛苦苦在公司一直熬夜加班赚来的钱，我凭什么要留给你的奸夫淫妇还？霍总，我去提交材料了，稍后咱们庭上见。庭上见。喂，你们都到了吧？好，你们等我。穆谦，我有几个朋友也来了法院，我现在去见见他们，一会儿我们法庭上见。好。哟，穆谦，你还真敢来啊！一个一无是处的蛀虫，趴在我身上的吸血鬼，离婚了还来分我的财产。哎呦，大家快来看呐！哎呦，你这个不要脸的东西，和我儿子结婚3年，你吃我儿子的，花我儿子的，连工作都是我儿子给你的，你居然还起诉他，你有没有良心了你？是非如何，自有法官判断。哎呦，你这个人！穆谦，你不就是离了我活不下去才回来抢我的财产吗？我告诉你，做梦！等我打赢这场官司，我还要把你故意破坏合作、挪用公款的事曝光，到时候我要让你在万景混不下去。这人怎么这么不要脸呢？他还挪用公款，他怎么这么坏呢？惠辰、穆谦在吗？供来出庭。穆谦，好好享受你现在的自由时光吧。等我在你们陆总和穆副总面前揭穿你的真面目，你猜他们会不会送你去坐牢？我记得我早就说过了，万景的新副总就是我。你一个废物也配和穆副总比？你算个什么东西？穆副总，穆副总，完了，全完了。周律师，今天这个官司就靠你了。等官司结束，我拿钱你升职，咱俩各求所需。生你老娘！老子快让你害死了！害你？咱俩是不是有什么误会啊？现在双方当事人都已经到场了，本案正式开庭。首先，请原告方讲述一下你起诉的缘由和事实，并且讲一下你的诉求。审判长，我和男方感情破灭，请求离婚，并且按照婚姻当中实际付出，分得80%夫妻共同财产。做梦！穆谦，你付出个屁！审判长，我是公司的总裁，
家里的钱全都是我赚的，他就是个没本事的小职员，所有的基金、股票还有股权全部都在我身上，他凭什么分我的财产？还有啊，被告，请你注意法庭秩序。被告代理律师，请问你有什么话要说吗？审判长，我没有什么要举证的，我们认可原告的观点。不是你，不是。接下来，请原告代理律师进行举证。被告人在婚内与公司秘书出轨怀孕，这是医院的检测单，证实双方感情已经破裂，且被告方是过错方。被告虽然是公司的总裁，但公司的基本收入全部来自于穆千女士的劳动。原告举证完毕，请被告代理律师举证。快，这份还有这个，还有这个，全都是我为公司赚钱的证据。目前算什么？凭什么跟我这个总裁比？审判长，我没有什么要举证的。穆女士，你认识这个律师吗？有一点眼熟，但是我想不起来在哪见过。这个人是我们公司的。是的，他是咱们法务部的周律师。出来接私活，吃里扒外的东西，帮着别人对付我们公司的副总。邢主任，你什么意思？你嚷嚷什么呀？听不懂我说话吗？我说没有什么要举证的。有，我有证据，我可以证明。审判长，我委托人的这些证据真实性存疑，有些不合理，而且文件当中有些地方自相矛盾，我认为不宜举证。算他识相。放屁！那这份呢？这个是你亲手给我公司的财务报表。对，这文件的内容虽然对我的当事人有利，但是如果从另外一个角度出发，可以看得出来，公司的收入来源完全是原告，所以我认为确实能证明穆千女士提供的证据都是真的。证明？他说的是真的。老子费了这么大的功夫给你准备的证据，就是为了证明他说的对。那我还打个屁官司？他妈姓周的，你是不是坑我？你这个律师是不是人呢？啊，是我儿子请你过来的，你怎么听个贱人说话？就是，我看你啊，早就和穆千有一腿了吧？请陪同人员注意不要影响法庭秩序，不然我们就只能请你们出去了。下面进入辩论环节，请原告律师先发言。双方的夫妻共同财产虽然都挂在被告人名下，但实际的出资人却是穆女士。根据法条中谁出资，归属权是谁的原则，我的委托人要求80%的归属权是完全合理的。被告代理律师，请问你有异议吗？姓周的，你要是再坑老子，老子就绝对不放过你。审判长，有异议。我认为80%的财产非常不合理。说得对，她一个女人，凭什么本事挣钱？所谓的出资，不还是花我给你的钱？这些年，她吃我的，用我的，所以我要求她净身出户，并且返还婚姻期间内我给她的所有花销，共计1293109块。所有的花销和记录我都打印成了文件。慧晨，你无耻的程度还真是超出我的想象。随你怎么骂，反正以后我就是你的债主。快跟审判长说我们的诉求，这官司一定。我方认为穆千女士要求的财产比例太低了，应该是95%，哦不，99%。什么？文件证明，购置这些资产的财产来源完全是穆千女士，并且在这场婚姻当中，我的委托人霍先生是过错方，而原告穆女士是受害方，所以我认为分配到更多的财产是合情合理，也是合法合规的。郑科的，老子弄死你！放手！被告，如果你与代理律师有纠纷，可以过后进行起诉，但是现在请不要影响本案。
由我对本案进行宣判。全体起立。判决如下：一、准予原告穆谦与被告霍雨辰解除夫妻关系；二、原告穆谦与被告霍雨辰的夫妻共同财产归原告穆谦所有；三、汇通公司股份及管理权归被告霍雨辰所有。结案。你给我站住！姓周的，今天这事儿你要不给我一个解释，你就想离开这里，我给你个屁解释！这位先生，我们是不是在哪儿见过？穆副总，您真是贵人多忘事，我是咱们万景法务部的小周啊。穆副总，穆谦，你真的是万景的副总？我记得我之前早就告诉过你了。不可能，这绝对不可能！穆谦，你就是个没用的贱人，你凭什么过得比我好？与其在嫉妒别人，霍总，不如先担心一下自己。霍雨辰，起诉你的文书已经拿下来了，你后半辈子就等着在牢里过吧。哎呦，儿子，完了，一切都完了。